Hello，今天咱们来吃红油海鲜捞汁串串。先把生蚝吃掉。这是白蚬的，小海螺仔，这是小翅贝，这是小扇贝。还是小海螺，因为小，所以串两串。超大，都是黄。哇！哇，黄掉了！哇，守住这黄太香了。
以后要不嘞，太大了。妈，怎么下口？我天，这肉！拜拜 Hello， 好久不见，海鲜拼盘来了，咱们先吃虾怪。你妈，第二个。皮皮虾。都是籽。大下一杯。哎，忘拿勺子。
最大个的。Hello， 今天咱们来吃海鲜拼盘。看看，晶晶没吃了，还晶晶没。还有一块勺。生蚝。看过，晶晶没有吃这个，那这样。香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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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拜拜。从你就拜拜了，从你就拜拜了。就像一个活鱼一样的。这是我的。你不是要睡着了吧？爸，那，这是鱼很烂了，这是鱼很烂了。还是还是。
老婆饺，这是买现成的。他咋好笑？先吃这个吧。灯光没调好。放个镜头。这是小花盖儿。这个是一个小花盖。这个螃蟹要比那个这螃蟹那种那个要鲜。要鲜，你看到了啊，不了。它是硬吃。爸，妈妈打呀！等我妈录完视频给你把。给宝宝吃。好吃吗？真好吃。我家小宝就比较愿意吃这个，但今天买的太小了，市场去晚了。把这个，等妈就把。我不会把。儿子，咱录完了，拜拜。拜拜。Hello， 今天咱们来吃刺身拼盘，10倍。吃起来脆脆甜甜，也是过年必备的一道菜。这是一只。完备。今天买的文贝真大。夹馅里边放辣根的，有点猛，呛死我。
这头一半我就煮着吃了。头大太腥，我吃不了啊。再来一只海货。这脑子我没吃过，尝一下。黄豆不少，还行。哦，断了。太辣了，我辣死我了。哎呀妈！我都不敢闭嘴，闭嘴怕呛过去。Hello， 今天咱们来吃一个海鲜9宫格，老久没吃了哈。这个是小头的，特别 Q 弹，看它的纹路，弄好了。断了一个腿。
着脑子。啊，这个脑子小，背几背。这个好吃。大回肉。超大皮皮虾，这是水煮的。Hello， 海鲜拼盘来了，好长时间没录了，今天咱们录一个。西红柿。这个是辣酱，特别好吃。这个边儿特别好吃。
大海参，超弹。鱼子红蘑，哇，椒盐辣根。哇，来一只大眼睛。大眼好大，这个头不能浪费。这都是花，有点没化开。这个虾是最普通的那种夹馅虾，咱们水煮吃啊，凉拌都行。这个妈完了，妈妈刚录完，完了吗？你过来跟大家再见吧。耶！啊，妈妈抱一下，你说拜拜。拜拜。